是梦话？合成门。 明日一定要将这些药材采集全。病子堂中已无存药，若有什么突发之事，没了这些药材可不行。是。 可城中弟子无数，若真落在墨幻手中，岂不是死路一条？我暗中带人，先确定墨幻现在何处。我会小心谨慎的。你想办法出城。若是没有救兵，城中弟子就会必死无疑。好，我这就去，小心点。 你确定梅英就在此处？千真万确，梅英在听风镇的消息早已传开，许多江湖人士来此便是为了寻她。我几经打听才得知，她藏于这间客栈之中。我已让空子堂弟兄们在四周布防，梅英今日插翅难飞。 怎么可能？我早已在此处暗中提防，并未见任何人出入，他不可能逃脱。他确实来过此处。 是龙吟城中传来，难道城中出事了？不好，赶快回城！走。原本咱们暗中行事，是想到此查探荣俊峰的下落。可如今看来，不用我们出手，这龙吟城已岌岌可危了。不知此番是何方高人出手，让空字堂的人如此慌张了、啊。这次即使他们有心包庇，荣俊峰也必死无疑。 嗯。啊啊！你们是何人？为何要拦住我们的去路？明尊有令，尔等且在听风镇静候佳音。我凌教自不会为难诸位。若是你们相助龙吟城，那别怪我们凌教心狠手辣。龙吟城究竟出了何事？明尊让我们在此等候，又是为何？龙吟城今日恐将易主，恰巧诸位都在。明尊是想让诸位过来做个见证。 至于荣敬风，待事成之后，明尊定会给各位做主。一主一出，究竟惹人了人？小峰已至城楼处，眼下龙吟城中情况不明，大伙在城中多一刻，就多一分危险。一会儿，你让大家从这里出发，分散行动，切勿成群结队，引起莫幻注意。待城门打开，迅速逃离龙吟城。小峰会在城门处接应。那你呢？ 不与我们一起走吗？眼下镇守龙吟城的弟子不多，莫幻就是抓住了这个机会才下手的。他手中又握有城防图，我若是在这个节骨眼上离去，那么城中之人可真就没有活路了。可你本不是龙吟城之人，当真要为了这些不相干的人做如此牺牲吗？来此之前，我也没有料到会有今日这番局面。我去。 我们对荣景峰恨之入骨，恨不得踏平整个龙吟城。而如今，荣景峰再无翻身之时。龙吟城危在旦夕，我却做不到置之不理、撒手离去。毕竟，他们是无辜的。入了龙吟城之后，我才发现，所有的事情都是荣景峰一个人的阴谋，唯有他才是那个可恨之人。城中弟子虽听他号令，却也不过是听命办事。 你不愿他们无辜受牵，也是人之常情。或许这就是命运弄人吧。事已至此，我们也无暇多虑了。一会儿，你协助大家撤离，我去找莫幻。可你不是莫幻的对手，你就这样出去，无疑是送死。我当然打不过他，但我必须前去。只要多拖住他一刻，就能让大家的撤离多一份机会。 待荣素等人赶回，或许龙吟城还有一线生机。 不，卓前辈，怎么会是你？看来墨幻是要将我们所有人拦在龙吟城外。赶紧收手离开，眼下就算你们进入了龙吟城，也是死路一条。你们灵教和墨幻同气连枝，我凭什么相信？墨幻就是为了攻占龙吟城，才将我拦在城外，这样他就可以杀进城内所有弟子，不是吗？你们来迟了，灵尊已经进入了龙吟城。 此刻恐怕已经大开杀戒，只要城门从内开启，蛰伏在四周的灵教弟子便会杀入其中，龙吟城之人一个都不会留。前辈有恩于我，我不想与你兵戎相见。别废话，赶紧带他离开，再耽搁，你们谁都跑不了。就算要死，我也要和龙吟城同生共死，绝不将他落到墨幻手中。 降，定投靠我南教，这样我便可以留你们不死。但若你们有一点逆反之心，我墨幻一个人便可杀光龙吟城的所有人。小萧，你们快走！走我，我们快走！大家快走！莫幻，你当真以为凭你一己之力就能撼动整个江湖吗？ 不过是想让荣静丰富，你知道，他们的生死早就在我的鼓掌之间。一日是灵教的人，死了；也要是灵教的鬼，你这个疯子，江湖中的厮杀皆因你而起。子欣。 带你回去。恭喜师傅拿下龙吟城！恭喜明尊，一举拿下龙吟城，灵教再次称霸武林。 你体内赤华珠之毒已暂时得到缓解，一时之间也不会复发，那就应该好好想一想，接下来我们应该怎么做？不知明尊，接下来有什么打算？你赤华珠之毒只有纳兰月才能彻底解除，将她引到此处。 才是长久之计。至于该怎么筹划，就看你的了。穆魂，你到底想要什么？我想要什么？ 难道你还不清楚吗？若你是因为我爹背叛而存心报复，你已经做到了。还有什么？我此生之中最不缺的就是背叛。你爹如此，你亦是如此。在北荒之时，你联手纳兰玉，助他攻下灵教。那今日我夺下你的龙阴城，又有何不公？往后若再有人敢背叛我， 我定会一步步将他所有之物全部夺取。今天不过是个开始，我就是要看着你们失去一切。你这么做又能得到什么？我得到什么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失去什么，这才是我想看到。纳兰一家的势力。 也应该由北荒延伸到龙城了，我就在这儿等着你。站住！荣素，放开我！荣苏，站住！想想龙城那些活着的人，在这个关键时刻，千万不要冲动行事。 纳兰月，这几日我们已反复尝试过数回。你修炼玄冰令层层递进，故而想根除体内之毒，也需循序渐进。不过，这是最后一关了。之前那么多的苦，你都忍过来了，这一回你可一定要挺住。有劳前辈了。莫幻真是个奇才。 居然能从赤华珠中研制出如此的方法，此人若非行事乖张，日后倒是能成为一代大师。只可惜他选错了道，心不正，则难成事。 我身为纳兰族之后，今日所受的这一切，指望能阻止魔幻，还江湖安宁，还纳兰族无忧的生活。不管这些事起因为何，时至今日，我定不会让魔幻再执迷不悟，陷更多族人于危难。 哪来月将我等召集至明教，齐聚此地，可有异议呀？为何我们足足等了一个多时辰，却迟迟未见他现身？说明事由。族长之令，自有深意。尔等安心在此等候便是。你。 把他们给我看好了，绝不能让他们中任何一人踏出大地半步。大蓝月，想不到，无论是内力还是身形，他都在短短数日内突飞猛进，竟可与我之力不相上下。行 趁我一时还清醒，赶快动手。若想成功，这最后一关，你一定要挺住。想要幻化之蝶死局，你必须熬过头十二个时辰，方有生的可能。前辈，动手。嗯